呢是全球第3大的工具机集团，他们在这次的展场当中也包下60个摊位，可以说是最大的参展厂商。而在这次联展当中呢，他们也搬出了很多新型的机台以及智慧制造的解决方案。全世界大概只有家在世界这11个国家，然后布局这么深，而且布局的产业呢，除了航太以外，在汽车领域、在半导体领域、医疗呢，还有在其他产业呢，有家透过全球的并购呢，在这个布局都布局得很深。以现在实体的展览来看，因为国外的客人都不能过来，所以现在的展览来讲，对国外来讲是本身比较没有什么太大帮助。但是透过线上的展览，像有家来讲，我们都有线上，每一个企业都可以在线上看展。元宇宙现场呢，也有像这样子的 AR、VR 头盔，让买主直接可以在线上感受到工具机的作动。而在现场呢，也有最新型的金属3D 列印解决方案。它本身主要 focus 的市场是针对医疗产业，然后小型的关键性轻量零组件，还有所谓航太产业的需求。过去一般我们用一般的金属切削，在工具机部分都只能是减法工程，但是透过3D 列印的技术，有些特殊形貌或者轻量化的部分，我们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从零到有生成出来，那它的结构性就会跟传统的工具机切削不一样。这次的工具机联展总共有2个馆，非常的大。我也看到有厂商以工业医生为目标，为业者提出了智慧化加工的解决方案，还有减碳生活。也难怪今年的工具机联展受到全球瞩目，有不少国际买主在现场。那贝提，你有没有发现一些新亮点呢？当然有啊，因为这次的工具机实体展可以说是睽违3年后的回归，各大厂商都是拿出浑身解数。像是我就有看到业者呢提出了一个精度调高到奈米级的工具机，所以连隐形眼镜的模具现在也能够被做出来。那诗涵，你有看到什么样的亮点吗？是的，真的不少厂商进军了航太产业，这领域着重在高精密、高速以及高效率。就有业者研发出了大型的转接盘，可以节省成本还有电极制造的时间。也难怪啊，今年的工具机联展是各大企业主不容忽视的指标性展览。我是诗涵，我是贝婷，展场大直击，我们下次见。